今天一起来看看这台42寸 TCL 液晶电视的维修。先打开电视看一下故障。右半边图像显示正常，左半边出现黑屏状态，主要是我把逻辑板到液晶屏之间的扁平线已经取掉了。如果连接上扁平线以后，就出现整机黑屏状态。我们现在就把左边一起连接上，让大家看看是什么情况。左边我是断开了的，现在我们就把它连接上。左边排线连接好以后，我们再来开机看一下故障。已经开机了，但是处于黑屏状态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背光是亮的。把电视反过来检查一下。像这样的问题，一般情况下都是左边严重短路引起的故障。当我们给左边通上电以后，因为短路导致逻辑板不能正常工作，就出现了黑屏的故障。这种情况我们就要重点检查一下边条上面的电容有没有短路，还有模组有没有烧坏，还有液晶屏的玻璃有没有烧坏。我们先来看看这张屏的产地，国产的华星屏。这种型号的屏，特别是大屏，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喜欢烧外侧的电路。我们现在先来简单处理一下，看能不能够搞好。我记得上一个视频说有位用户自己更换逻辑板，发现图像是倒的，于是他把逻辑板反过来安装。今天我们也用这位用户的思维，看能不能把这台电视搞好。我现在也是准备把左边这根扁平线反过来安装。大家注意看一下，扁平线蓝色标记比较宽的这边是连接逻辑板的。我们现在就把连接逻辑板那边掉过头，反过来连接液晶屏这边，看看会不会冒烟。要么就成功，要么就失败。大家在连接这个线的时候，放进卡槽里面不要硬挤，上面的线路间歇性比较小，不小心把几条线路挤在一起，那么就更严重了。两根扁平线已经连接好，左边的扁平线是掉过头的，我们现在就准备通电开机看看效果。我准备开机了，大家注意看一下能不能出现奇迹。电视已经恢复正常。维修这种故障就是这么简单。想知道具体结果的朋友，继续坚持几秒钟，判断准故障部位能够轻松搞定。判断不准呢，怎么也搞不定。这台电视主要原因是液晶屏左边外侧玻璃里面短路。我们采用的是供电隔离的方式，把外侧供电的那一边断开，这样显示屏就正常工作了。这根扁平线是通过特殊处理的，大家可能花钱也买不到，但是也可以自己加工的。